一五年七月份啊，我们去六个月，早就已经过去半年了，他已经，老板娘已经改了一次时间了。看了，那到时候把人顾客吃成毛病，他妈的，那害人的事，那是那样做。反正这个面包不用说，妈的，我说把那个一撕掉，你就能看见了吗？关键是你能撕掉，人顾客买回去，人家那仔细的人也能撕掉啊！你以为人傻呀？你看这儿，不是哪儿。